第一，再来一个，你把它现在用的，那明天休息一天，后天马上又把它推出来。事实上，对救援投手来讲会比较辛苦一点。这球呢，打成了界外球，数是良好球，一坏球。过去也比喻啊，这个各队的 closer 其实就像我们玩这个步步高升一样，你手上最好的牌打出来，你就得上手了啦。对，有人说，我打出一张牌，人家铁子给你盖下去，然后有人同化顺又盖下，那就没得玩了。就你出手就一定是最后关头才有出来了。就是要有十足的把握，而不能说哇出来还拖拖拉拉的那个，所以不到最后关头，那大家可能比较容易，我们在上周还有在上半集也谈过，有时候大家会着眼在没有救援点啊，事实上这是有它的道理，对，有道理。球出现来是良好球，一坏球。一垒上是超超安打的苏建荣，今天个人的第一支安打，牛队的安打今天也打了九支了，整个球打高了。今天牛队也是这个安打的串联度跟甚至于一个推进都比较没有办法做到。牛队当然从下半季的等于是上周五开打以来，其实比较值得关注的问题哦，并不是投手的问题啊，其实还是得分的问题，得的真的太少。嗯，在上周有两场被狮队给完封，那第三场赢也是4-1了，得了4分。那今天到目前为止只得了1分，这样子要赢当然比较会比较辛苦，对，比较不容易。对，那其实，在赛前也跟这个教练稍微谈论了一下，就是说他们的表现就是不是那么稳定了，就是感觉上会有人来疯的那种感觉。当这个大家打顺了，大家一路上就这样打上来，那如果突然间这一场投手的这个压制力比较好的时候，相对的这个就整个就会沉下去，就没有办法跟着一直一起大家一起发挥这样，所以这个就会比较辛苦一点。接下来轮到张建民，那今年的明星赛呢是在7月21号跟22号，21号是全垒打大赛，然后22号是红白明星对抗赛。现在是一出局，跑者在一垒上。今年呢，张建民有一支二垒安打，也让他的连续安打场次推进到第9场。那过去的4场比赛呢，他也都有打顶。这球打成了一个界外。场上投球的李巨冠呢，前一场的初赛呢是7月1号在桃园对朗明哥，在上周的3场比赛他也初赛了2场，那2场都没有失手，所以全力的投一局啊，看起来这一个工作对李巨冠来讲是蛮合适的，他可以全力的飙他的球速。九球偏外侧，现在形成了良好球两坏球。下一棒呢是林奕泉，在我个人看来，就是说李巨冠他也就是速度比较好的，那如果他在控球上面能够再精准一点的话，我想假以时的也是有他的一片天地了。就是说在控球，特别在控球上面，不是一直在吹，一直在吹球速，我们可以看到他的球速都是大概144到以上的一个速度哈。那如果在他这个控球上面，如果再加强的话，应该会越来越好。我们常讲啊，这个心境，有时候境随心转的，就是说，有时候你想法一变了，搞不好也就豁然开朗。对，那这一点，李巨冠前一阵子也表示，这个羊头汤马士有跟他提一些这方面的一些想法，也就是像这个球以他的速度跟这种威力，稍微再进来一点也不进来，会被打者就怎么样。对，但是有时候你就是太要求自己要边边角角，反而投出保送。所以一个球之差，其实整个局面就会改观了。就像现在这个球一样，再进来一个球，不见得打者会打得很好，因为加上你自己的速度够，事实上会不会被打得那么结实也不尽然。是。
如果大家还有印象啊，这个画面上看到的汤马士呢，在上周对拉明戈的比赛呢，最后也被对方的打者啪球都打得很远，但是最终就在全垒打墙前都被接杀。当然确实好像有险象环生，但是你当你如果是投出保送，你的队友根本一点办法都没有，对，一点办法都没有，教练还得上来叫暂停。不过这些我们常讲说好像这个胆识的，其实也都不是说好像按皮阿公去困蒙阿伯就练得出来了，我就说在睡觉的时候放两只毒蛇到他床铺里，要靠时间去累积的。对，就是说有机会上来的时候，你就要去好好的把握机会，你不要说怕说哦我被打了就没有机会了。事实上，教练愿意把你派上来，就是他看中你、器重你，让你有这个机会去磨练你自己，那你就自己去好好去把握这个机会。结果这个球又打到游击手的正面，先传二垒，再往一垒送，哇！又来了一个6-4-3双杀，也结束了这个半局。目前牛队是1-6落后。